好，那现在的话呢，我觉得那还有个以作未来之用然后是如果说哈，把它发成 for the 好，就这样子哈。所以如果说现在的有3个句子是这个，所以 a person is frugal， 好，所以 a person is thrifty， 好，一个人是很节俭的。那 a person knows how to save the extra money， 有一个人他会知道如何来省下这额外的钱，以备于未来要用的。然后所以 for the future use。好，那第3个句子的话呢是 he owns the extra money， 然后他拥有这些额外的钱。然后，那我们说的3个句子要把它合在一起变成一个大句子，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来用的嘞？等一下我们再来顺便再训练一下这个哦。所以呢，通常的话呢，原则上如果说哈，2个句子我们把它合并在一起的时候的话呢，是不是找出它们共同的东西，对吧？哈，那把一个打叉叉变关代嘛，那关代可能是 who 啦，或者是 that 之类的东西，那就把这一整句呢安插在没有打叉叉这个句子的正后面嘛。这个没问题，然后如果说打叉叉的，这个叫关代；那没有打叉叉的话呢，这个叫先行词。如果说你们自己有看文法书的话，它会这么来写嘛。可是的话呢，像它这边是3个句子所以3个句子的时候呢，应该怎么办呢？对后一样的找出共同的东西，找出共同的东西。对后 OK， 那不管在哪里可能是那个人那些钱都好。这么说，本来感觉的话呢，反正就是把一个不重要的那句打叉叉。要插进来这里面，那就是这样。然后，那可是呢，这个怎么办？然后这个人打叉叉插哪里呢？所以你会一定这样写完了之后的话呢，搞不好这里还有共同的东西，还打叉叉来这边。我们说3个句子要合并的话呢，我觉得最简单的一句就是指我们会有其中一句会刚好头尾都有共同的东西，那我们就把第1句打叉叉呢。把第1句打叉叉都插这里，那我们把第3句打叉叉，然后变关代的时候呢，整句第3句就插在这里。大部分的话是这样子啦，然后所以3个句子，反正的话呢，我们一定要找出，对吧？一个插一个就对了。来，那我们现在来先试试看了哈。我们的题目上面说的是不是哈？好，我说哈，一个节俭的人的话呢，好，我们现在的话呢，看的是第2句嘛。那第2句的话呢，我们刚刚说了，以这一题的情况之下的话呢，是不是这个这么长，一定都是2个句子在合并，不然就是3个句子在合并。那我觉得说一个节俭的人，然后这就是一个句子了。那个人很节俭，那再来那个人知道如何省下，然后省下额外的钱。对吧？那再来的话呢，省下额外的钱。那再第2个是他拥有的额外的钱。所以的话呢，意思是什么？我们可以看到哦，看到是不是这个人有重复被我们画到2个了？所以这一句会变成，就是画到的时候前面这个的这里就是次要的。等一下这一句要打叉叉。有点复杂，然后这个要打叉叉，那再来额外的钱的前面一个的都是这样，人也画到2次，额外的钱也画到2个那人的前面一个的前面这一句就是要打叉叉的，所以连额外的钱的这个的前面这一句也是要打叉叉的，所以这一句也是次要的。等一下要打叉叉，这样才可以。好，我们把节俭的那一句把它打叉叉的，所以的话呢，我觉得是不是这个人跟这个人是同一个？要把节俭那一句打叉叉，是把这一句打叉叉。变成了关代，那变关代的话呢，会变成 who 或者是 that， 对哈？那这样整个把第1句呢就安插到这边来，第1句是这样 ，OK， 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把额外的钱再把它画起来了。那额外的钱的话呢，现在是不是这个额外的钱，这里有一个额外的钱，
然后两个有共同的了，那要把额外的钱的前面那句他拥有那一句要打叉叉，所以他拥有是这一句，这句要打叉叉，这句打叉叉的变冠带，它是物品，所以变成的是受得是 which， 或者是 that， 或者是省略，对哈 ？OK， 好，那受得唯一的麻烦就是第一步先调到句首。调到句首来了之后的话呢，整个丢到这边，第一步丢到这里，然后呢，整句呢第三句就安插到这边来。所以的话呢，我们会变成说，以这一句的话呢，要怎么来写的嘞？所以是不是要写 a person？ 然后 a person 是这个字哦 ，a person， 好，就把第一句整个插进来哦，所以我用绿色的了，所以 a person who 或者是 that， 然后 is frugal， 我写完了，然后 OK 写完了之后的话呢，红色的就是我们原来的在 knows how to save， 然后所以 knows how to save， 再来 the extra money。好了，我写到这了，然后 the extra money 写完了之后开始插第三句哦，第三句我就用蓝色的好了，然后所以的话呢，是不是 which that 或省略，然后所以 he owns， 我插完了，然后那插完了之后的话呢，可是第三号后面这里还有几个字，所以这几个字我这边可以写在后面的，所以 for the future use， 这样可以吗？然后所以红色的就是我们的第二句。比如最主要的了，那绿色的就是第一句，蓝色的就是第三句，就是被我们给安插进来了。然后说 a person who is frugal， a person who is frugal knows how to save the extra money which he owns for the future use。没关系，我再写几句。然后有关于如果说一个翻译下来了之后的话呢，它可能会有三个句子的合并，然后那应该要怎么来合呢？然后。所以我说了，反正呢，我们可能你要自己知道，说我如何把这一句分开变成两句，或如何把这一句分开把它变成三句，对哈？那只要有什么什么的人，什么什么的钱，我就有什么什么的，什么什么的，那应该就是都会一句了，对吗？那所以这一句话看起来，它其实是三个句子的合并哦。然后那三个句子的合并的话呢，我们原则上就是把的前面那一句就是次要的那个要打叉叉，然后好，是如果说 a person who is frugal knows how to save the extra money that he owns for the future use。好，没关系，我先把，等一下，等一下。OK 哈，来等我一下，我先把这个擦掉一下哈。来，再一句哦，我们来试试看。我现在比如说呢。题目是这样，然后所以昨天呢，我们在公园看到的那个外国人，其实是王先生在台北教书的那个女婿，很长哦。那一样，我要从头到尾变成一句话。那你觉得要是你会怎么来说嘞？然后来，我们先不分开，就是直接讲的话，有没有办法的哈？来，给你。
saw a foreigner who 好，选择 foreigner who。对啊，我们不会讲这么长英文的话，如果把它变成一句话嘞。好，求救求救！所以俊宇，你觉得你应该怎么来用？所以 the foreigner。OK， 没关系，我们来试试看。所以一个句子这么长，我们先把它分开。我觉得初学的话，我们这样中级，这大概就是中级的程度嘛。我如果说我现在的话呢，以中级的初学，我们先把它分开2句到3句好了，不要偷懒了。然后其实久了你就可以直接讲的了。那我现在试试看哦。我觉得这个这么长，应该要分到3句的。所以是不是 the foreigner 那个外国人？等一下，我要先写哪句好了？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好了，好吧？我们先写这句，先写哪句都可以，因为等一下都合并的。所以 the foreigner is 是，然后王先生的，所以 Mr. 王子，然后 OK， 所以 son-in-law， 这样好吗？然后所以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然后法律上之后结了婚才变儿子的，就女婿了。然后，所以 the foreigner is Mr. 王子 son-in-law。然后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好，那在第2个句，我要先来一个嘞哈。那个外国人，我们照中文的顺序，我们昨天在公园看到那个外国人，我觉得第2句是不是这样 ？We saw the foreigner。然后，所以 at the park。Yesterday， 我们昨天看到那个外国人，在公园看到外国人，这一句应该没问题吧？对哈，好 ，OK， 好，所以我说哈，那再来的话呢，还有一句是什么？台北教书啊，教英文。那现在是王先生在台北教英文，还是那个外国人在台北教英文？应该是那个外国人啊。然后 ，OK， 好，所以我说哈，第3个句子是不是 the foreigner？ 然后，所以 teaches。那个外国人教，所以 teaches English， 教英文，在台北 in 台北。我分开成这样3句，有没有问题？然后，所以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在我们有看到那个外国人在公园，昨天看到的。那第3个句子是那个外国人在台北教书。那个外国人在台北教书，这是一个事实哦，所以我们就用现在式就好了。teach 跟 teaches 就现在式。OK 吗 ？OK， 好，那这3句了，我们开始合并了。然后那合并的话呢，我们说要把它变成一大句哦哈。所以也是啊，我们先看看哦。所以我觉得是不是我们昨天在公园看到那个外国人，我觉得这是一句的第2句。然后那再来的话呢哈，第2个是不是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我觉得这是一句。对哦 ，OK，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哪里啊？看到外国人被我们画2遍了，所以那个外国人这里画2遍，对吧？所以的话呢，只要画到2次的话呢，这个一定要重复了。所以这个的前面会有个的前面这一小句话就是次要的，不是这样来判断的哈。所以呢，画到2遍，这一个直线，一个波浪线，对哈。所以的话呢，前面会有个的，都是这样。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昨天看到的这一句就是次要的，这一句要打叉叉。然后，所以昨天看到是等一下的这一句的外国人要打叉叉，对哦，变成关带哦，这样才可以。然后 ，OK， 好，那再来的话呢，我觉得第3个句子是什么？是不是那个外国人在台北教书？对哦 ，OK， 好，所以如果说哈，现在的情况之下，不过要找个的，那的怎么办？可能他们现在变成是这一句，要找个的嘛，
然后所以要找的，然后的女婿这个讲2遍，所以是不是要说的是那个女婿在台北教书，应该是变成这样。然后所以女婿等一下会被我们框起来，所以我觉得说哈，现在的话呢，来开始了，这个总共有3个句子，3个句子我们说的哈，反正找出共同的可能是这样。对哦，那如果说有可能的话呢，哈，你就是找出看哪一句，你看哪一句里面头跟尾都有共同讲到那个人，就把那一句当做主要的，不管在第1句或第2句或第3句。好，假设我们在第2句找到共同的，都是那个外国人或女婿，这样子好了。然后，那我们就会把第2个句子当做主要的，它不要打叉叉，把第1句当打叉叉变关带，所以第1句就插到这边来。然后再把第3句打叉叉并关带，第3句就插到这边来，就是这样子。然后 ，OK， 好，那我们开始看哦。这3个句子里面有没有哪一句是头跟尾都有共同的那个人？我觉得第1句，对哦，就第1句的话呢，哈，那个外国人是王先生的女婿，外国人跟女婿好像在这里是同一个人啊，对哦，那同一个人的话呢，哈 ，OK， 好，那之后我们的第2句呢？就把它给插进来，照顺序插。我们是先讲在公园嘛，所以公园那句就先放前面的，所以第2句整个会插到这边来。那在第3句的那个外国人，要给我们打叉叉。那个外国人，等一下这个第3句呢就要插到这边来，第3句就插到这，这样整个就可以合并了。可是打叉叉就没事吗？不是要打叉叉换关带哦，对吗？不是打叉叉而已，要把它换成关系代名词的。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受格动词，后面是受格，所以受格的人是不是应该变成 whom？ 那像口语化都可以用 who， 也可以用 that， 也可以省略，4个答案都对。然后 OK， 好，那受格唯一的麻烦，受格就是要先调到句首，第1步先调到句首，第2步再安插进来。这样，然后好，那再来换成这个外国人要被我们打叉叉了。那这个外国人在这，它是一个主格。动词前面是主格，动词后面是受格，所以主格的时候的话呢，一样也是 who 或 that， 可是不可以省略了。然后你要省略的话呢，动词要变 ing， 所以我就先不省好了，我不要动它嘛。这种主格的话，麻烦就是说你要省略可以，你要把后面的动词变 ing。然后那我就先干脆不省好了，所以这是第3句就插在那个位置上了。好，开始把它合并了。那合并的话呢，所以要先写这个 the foreigner， 然后所以的话呢，是不是变成 the foreigner？ 然后 OK， 好，开始了哈，插第2句喽，把第2句整个把它给插进去，然后所以是不是 who 啊 who that 省略4个都对哦哈，所以 we saw at the park yesterday。 好，我这边写完了，然后写完了开始再写。我们插到第2句，插完了，插完再把你后面这个还是开始照抄了。is Mr. Wang's 这个照写，然后所以 is Mr. Wang's son-in-law。哎，我写完了，然后写完了哈，写到这了，开始插第3句。那第3句的话呢，就是这句，然后所以是不是变成 who 或 that teaches English in Taipei， 会变成这样。然后 OK， 好，这个就是我们整句的答案了。是哦，然后所以就说了，遇到一个句子很长，有可能有3个句子我要合并呢的时候，就会变成这样，要把一个主要的找出来，对吧？次要的就插进去他们的后面而已。这样，然后所以的话呢，变成 the foreigner， 好，所以好 whom we saw at the park yesterday。is Mr. Wang's son-in-law that teaches English or who teaches English in Taipei。好，那我说了，受格的这里本来就都可以省略掉，然后那主格的这里，如果我真的也想把它给省略了，我把它给省略的时候，这个 teaches 要把它改成 teaching， 要变 ing 才可以，就这样子而已。这应该没问题了。然后好 ，OK， 好，说哈，这就是有关于什么叫做2个句子、3个句子的合并，就在这里。然后
再试一题来试试看了哈。所以呢。 所以我不知道你昨天买的那一件外套是放在哪里，我不知道，没有。那在这儿的话呢，其实它也是另外一种的3个句子的合并的，对。那这样的情况的话呢，来先试试看，你觉得要是你会怎么来说的？然后，来快点试看看，你觉得会怎么用？ 所以第一个应该是 I don't know。I don't know先吗？对 ，I don't know 先。OK。Yesterday。 对，差一点点，对哦，其实都听得懂了，只是说哈，要怎么写才是变成，要怎么说来才是正确的嘞？所以的话呢，哈，一样哦，我们先把它分开。我觉得的话，是不是 I don't know， 然后 OK I don't know， 不然呢还可以说 I don't know something， I don't know that， 也可以啦，对哦，因为这个等一下都不见了，我不知道某件事，那个是什么呢？那个外套放在哪里啊？对哦 ，OK， 那个外套放哪里？ 那本来的话是不是 Where is the jacket put？ 然后 OK 好，为什么 is 跟 put 放在一起哦？因为夹克要被放，对，夹克被放在哪里是被动式哦，所以 be 动词加 PP OK 的哦。所以本来的话应该说的是不是那个夹克被放在哪里？然后所以 the jacket is put in 一个人。 然后 OK 好，我只想看的是这样子对哦，对哦，可以哦，只要 be 动词像这个不是现在式，它现在是 PP 哦 ，be 动词加 PP 被动式啊，可以哦，所以 is put。然后那我现在就是这里不知道啊，你的房间这里不晓得了，把它变疑问句的时候是不是变成 where？ 对吧？那疑问句第二个要把 be 动词给丢出去啊，然后所以才变成 Where is the jacket put？ 然后所以 Where is the jacket put？ 这样子哦，然后 OK， 好，我真的不知道哎，那个夹克放在哪里啊？然后 OK 好，哪个夹克啊？就你昨天买的，对吗？哈，所以第3个句子的话呢，是不是变成说的是 You bought the jacket yesterday？ 这样可以哈 ？OK 好，可以开始哦。我们3个句子先合并。 那3个句子这个要合并的时候的话呢，我们看看哦，有没有像刚刚我们所学到的，好像都有共同的那么多的人啊、物啊。我觉得第1句跟第2句就没办法，因为第1句 I don't know， 跟再来好像没有一个有 I 的，有没有一个有 no 的，好像都没有。然后所以的话呢，在这儿的话，我们的第1句跟第2句的合并呢，就并不是用我们所谓的关带的合并了。 我们的第1个句子跟第2个句子的合并呢，只要用我们所谓的间接问句，间接问句的合并。然后什么叫间接问句啊？然后所以所谓的间接问句的话呢，本来说的是What time is it？ 我们现在这个就是直接问句嘛，就是 WH 字卡在第1个字 What time is it？ 我们这个 is 丢出来了。然后 OK 好，那变间接问句的时候的话呢，意思就是比如说I don't know， 我真的不知道现在几点啊？然后，那有没有可能可以说的是 I don't know what time is it？ 这样子可以不可以呢？
不行啊，我们说间接问句的时候的话呢，就是记得了，它只要卡在句子的中间的时候呢，你这个 be 动词刚刚被我们给丢出去的，全部再丢回来，这样才可以嘛，然后所以要变成说的是 I don't know what time it is。I don't know what time it is。然后 OK 好，所以也是啊，我们说的他人在哪里啊 ？Where is he？ 本来是这样。我不知道他人在哪里耶，对吧？那我要说的是不是 I don't know 变成 where he is？